口有一间冰软店，卖冰软的姑娘仔，穿衫是有够凉。有人下甲白死，有人看甲死目尖，有人心嘛甲有够甜。阮兜的巷仔口有一间冰软店，卖冰软的姑娘仔，社会也无经验，伊拢毋捌表示是欢喜也生气，只是认真做生意。因的空房是照大理，伊的电话是闪闪死死，伊交的冰软有浸过漂白水，大家拢叫伊是冰软的西施。布冰软是歹禁止，不是做才拄开始。冰软店我满满是，拢无人来定规矩。规工批评冰西施，大家讲话啊照道理。唔通选举就爱甲要死，若上电视嘛爱看死。好心的人着照情理，赶紧立法来管理。真多人笑脸，不管大官好，也是司机稳将，伊的服务拢相像。阮兜的巷仔口有一间冰软店，阮遮的管家夹定拢会来啉咸，厝边头尾大家日甲点点点，伊找无路通好闪，伊也超过约定的日期。上班为着要趁钱，管区的你无闲，赶紧做你去，伊也无做歹代志，你唔通搁再甲怀疑。伊讲伊毕业了后出国来趁钱，因为现代新兴人类拢嘛靠家己，做官青啊等运气。做公主爱出代志，做小妹只是少钱，40点又不通啊白死。卖冰软是不得已，笑叫我生做遐尼水。阮兜的巷仔口有一间冰软店，卖冰软的姑娘仔，穿衫就有够凉。你若来买100，我加送你2粒，无了你的真思念。因的空房是照大理，因的电话是闪闪死死。不管南北二路，因拢有分公司，大家拢叫伊是冰软的西施。